808吧？不知道，他们没有讲。单还连啊？先单好了，等下对方开08再打08。还好不要撞到了。小杨，你在干嘛？什么东西掉？破绝胶。你的？你的。我早就不见了。右边看得到人吗？右边没人啊，我们都在最底端。好可怕！他现在盯我。哪里？我的12点钟吗？最底端右边的遮蔽那个障碍物后面。我在想在哪里。我回黑房后面好了。枪管露出来的。开路旁边左侧一个，枪管有露出来。还有左边呢，射完了。
没看到，他后面有人，后面有2个，看得到。你要去哪里？你的左边有人呢，左边有人。你要不要去摸它？你说你的位置在哪里？我位置的1点钟方向。在他们的พื้นที่之间很远吗？黑大墙的旁边。这第一块木板。对。前面有人。左边有3个。左边有3个队友，那有1个人看，那个那个，在河路旁边的。
不掉。在你的12点钟方向哎。不要啊。雨辰，2点钟方向有一个。好不好？好不好？要到哪里？那边有。你看得到吗？看到枪管而已啊。盯着他，盯着他。你那边放掉了？没有，那个有一个，那个数位的在那边走，不要让他们过来上。那边没什么人，不知道后视会。阿宝，我刚刚那个死掉是啊？对。它底下还有一个。加点，跟我往前压了。OK。等一下，等一下。你那压的最右边底端有一个。嘿。然后黑屋，大黑屋角落后面的那个板子后面还有一个。他刚才在打我。等下往前的时候你盯右，他往前了，走。刚才跟那个。
左边也有，左边也有。啊！被打到鼻子啊，痛啊！